行嘞，加坐。啊，各位第36届的学员，大家高早。哎呦，我在马斯，哇，真欢喜哦！哇，今仔天气这么啊好安尼吼。啊，我坐公路桥台北来到这吼，我看咱的山呢，青隐隐安尼吼。啊，天安尼这么啊蓝色吼，啊，日头这么啊炎，佫袂讲足热安尼吼。所以心情真好安尼哈，啊各位哈、哦，真辛苦啦哈，啊从拜五坐到即嘛哈，真辛苦，啊有的是较有年纪啊吼，啊少年煞坐几啊天吼，我那无真简单啦吼，啊为着台湾吼嘛是爱忍耐嘞吼，啊即顿课了都会当食饭啊吼，都差不多要结束啊嘞吼。所以心情放轻松啦吼，啊那要度过吼，啊继续度过吧，紧吼。啊，我是电子宅吼，就是伫美国七月迄个市长即电子宅啦吼。啊，今仔可能无时间吼，讲即个市长的代志吼，若有时间再来讲啊嘞吼。啊，即马伫。这个网络顶端吼，今嘛美国一个白宫啊，有一个网站，啊网站就是讲，你若有啥物要请愿的吼，啊要爱美国总统奥巴马来解决的吼，啊你来签署，啊提案来签署吼，啊但是签署呢？你要有25,000人的签署吼，伊才要甲你接受这个啊请愿啊嘞吼。啊，所以咱即马民政府发动一个签署，哦，就是讲请这个总统奥巴马吼，将台湾的主权佮交行予日本的天皇，这个签署的活动吼。啊，伫8月7日开始签完，啊，今仔12吼，六天啊嘞吼，啊，一个月内底要有25,000人吼，诶、欸，我甲算起来，一天你也800个呢，啊，签我即嘛六天啊，差不多800个尔，所以无够嘞吼，无够，所以就是讲，咱台湾人常常话讲，诶、欸，啊，台湾问题，咱美国你无爱出面来解决哦。啊，咱家己也无叮当，那算要给来解决吼、哦。啊，这签署真简单啊，你着迄个上网吼、哦，上网去嘞。啊，照伊迄个程序创创来吼、哦，啊，给 sign in 落去吼、哦，啊，就是签署啊吼、哦，真简单安尼吼。啊，咱台湾人几若千万人要变25,000个，啊，佫无法度安尼吼。啊，所以这嘛是要看咱大家家己的努力啦吼。啊，今仔日吼，啊，系，袂，因为你得爱用你的 email， 哦，第一你的 email， 第二你的名、你的姓、你的名字落去，哦，哎，一个人敢有一个 email 啊，啊，所以敢一票尔。你会使，你若有几呐 email 会使，几呐 email 会使，那有可能，那有可能一摆 email， 嘿，啊，你 email 嘛是一个人去申请啊，你袂当讲无共人去申请 email 啊，吼，啊，所以就是讲，最好是啊，一个家你的朋友啦，吼、啊，朋友迄个罔讲罔招安尼吼，较有法度。即马甲看，大部分拢台湾人 sign in 吼，啊，伫美国台湾人有一挂吼，但是日本那边诶，日本人我看还袂叮当咧吼，诶，还佫无叮当啊咧吼，啊，所以真希望啦吼，即个请愿来当过，至少美国总统会当开始认真思考台湾主权的问题吼，啊，即就是咱大家。非常非常关心的问题，哦。
无啊，即摆就是讲，咱要请愿，哦，即美国总统直接，哦，来处理台湾的主权，哦，台湾的主权也有法度交还转去日本天皇，等于咱的台湾的这个国际地位啊，就至少初步得到解决，哦。啊，目前就是等于悬空，吼、哦，就是伫天顶哦，无人要处理安尼吼，变作安尼。啊，受害的呢，就是每一个在座咱家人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今仔我要讲就是讲，嘿。对，啊，即马就是讲哦，这个现在主权即马伫阿个伫天皇遐吼，这个我的解说就是安尼吼。咱知影，这个清朝甲日本有一个战争吼，啊，战争日本打赢清朝吼，啊，所以有定一个马关条约，啊，这个日本叫做下关条约，啊，这是1895年定的吼。啊，这个条约就是讲，战争两个战争要结束吼、哦，一定要签一个和平条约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这个战争的结束就是签这个马关条约。啊，马关条约内底呢，将台湾澎湖的充分主权割让予日本，哦，就写足清楚。啊，所以就讲台湾的主权。啊，变予日本安尼吼，安尼无，咱的日本时代就开始了啦，吼、哦，一直到这个太平洋战争，伫1941年开始，啊，到1945年，吼、哦，两粒原子弹弹落去日本，一粒伫希罗西马，一粒是那个沙基，啊，所以日本站袂住啊，日本讲安尼伊要投降啊，啊，所以。伊就甲民军讲，伊无爱台啊，啊无爱台，战争要结束要安怎？就是要定一个和平条约，啊，这个和平条约就是伫1952年旧金山和平条约，吼、哦，就是有48个民国，吼、哦，这个民军的民国，吼、哦，含日本签的这个和平条约。啊，这个和平条约的顶端呢是安怎呢？是要讲将台湾甲澎湖的这个主权的管理，伊唔是讲主权哦，伊讲主权的管理放弃，日本放弃啊，将台湾的这个主权的管理放弃。啊，放弃了呢，并无讲我这个主权要交倒一个国家，无。啊，所以在法律上叫做悬空割让啊。我这个管理割让出去，但是悬空啊，在顶端啊，在空中啊，无要讲互送啊，所以变成做咱目前台湾的主权呢，唔知影伫谁的手来。但是根据这个何瑞言吼、哦、，Richard Hutzel 啊，甲林志兴先生因的研究这个战争法，研究美国宪法，哦，佮了解讲这个悬空割让的意思，就是讲日本天皇虽然伊放弃主权的管理呢，但是呢，这个主权有完呢，啊，佫是日本天皇的手来。好、哦，这譬如讲啦，哈、哦，譬如讲，咱有一个不动产，哈、哦，一间厝也好，一间阿帕多也好，哈、哦，啊，不动产咱知影有所有权，啊，所有权有所有权证，所有权证的顶端呢有咱的名，写个真清楚，这个所有权是啥物人，哈、哦，但是有一天呢，比如讲你这个不动产，你这间厝房占去。啊，内底有袂爱吞，啊，你赶袂走，啊，你起毛歹个吼，啊，讲安尼我要放弃啊，我即间厝无爱顶啊吼，我要放弃啊吼。虽然白纸写予你讲你要放弃，
啊，你无去迄个区公所吼，无去办过户的手续的时阵吼，你都要划归簿的时阵，这个所有权呢，有权嘛是你的吼、哦，这类似这个情形啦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即马就是讲，台湾的主权伫日本天皇的手内，但是台湾的管辖权。哦，要管理台湾的这个权呢，在美国的手内，因为太平洋战争，在太平洋这边的战争哈、哦，是美国跟日本在打的，哈、哦、啊，所以这领是日本美国这领，啊，所以这领国家呢有权利占领哈，占、哦、领台湾，啊，所以台湾目前的状态。就是军事占领的状态之下，哦，欸，啊，咱是讲，欸，啊，军事占领，那变作中华民国蒋介石来咧管，哈、哦，啊，这历史就是讲，因为伫1945年，马加萨代表明军的第一道命令，要求蒋介石将军来。代表民军接受伫台湾的日本军的投降，就是有这个关系，所以蒋介石较有可能。但中国渡过乌水沟来到台湾接受，吼、哦，咱知影伫台北的即马叫做中山堂，较早叫做光会堂，伫遐接受这个民军的投降。啊，咱知影。这个在公会堂这个投降仪式啊，有四支旗啊呢，吼、哦，一支是苏联，一支美国，一支英国，吼、哦，啊个一支中华民国的旗啊，啊，这是代表民军，吼、哦，伊毋是向蒋介石投降呢，是向民军投降，啊，但是呢，啊，蒋介石就顺这个势，讲啊，我台湾给你讲好啊，吼、哦。啊！恁遮拢阮的同胞安尼吼，啊，将所有伫台湾顶悬的台湾人啊，伊的国籍呢，我甲你改过，但日本人变成做中华民国人，啊，这点呢是违反国际法，吼、哦，你袂当集体将这国籍改变啊，啊，这个就是伫1946年。这个单一，这个行政命令，将台湾人的国籍改变了后呢，在1952年哈，因为明军甲日本签一个旧金山合约，但是这个合约内底呢，中国唔是签约国，哈、哦，中国无签约啊，啊，所以无签约的时阵呢，旧金山合约顶关呢。一切管理义务呢，伊拢无吼，啊，所以因为安尼呢，这个中国甲日本要结束战争，就一定要有一个和平条约，啊，所以伫1952年呢，接续这个旧金山合约呢，有签一个叫做里华合约，啊，是叫做台北合约，就是日本甲中华民国签一个。合约，啊，这合约顶关呢，安那讲呢，就是讲，自这个合约开始吼，伫台湾土地顶关的台湾人，被看作是中华民国的国籍，哦，就是合约内底甲你概括，哦，啊，所以当年开始呢，咱的国籍呢，由日本籍变作中华民国的国籍。哦，但是历史吼、哦，伊毋是静态咧，历史是继续咧演变吼、哦。你伫1952年签的吼、哦，20年后，1972年呢，日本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啊，将日本含即个中华民国甲断交，吼、哦，断交啊意思，哎，即、這个合约咧。是有效啊，无效啊，断交就无效啊。啊，无效的时阵，合约讲咱是中华民国的国籍，
啊，无效了啊，咱是啥物国籍？煞无去啊，煞无国籍去啊。啊，无国籍咱毋知影啊，啊，咱就讲，哇，咱摕是中华民国的护照呢，啊，摕中华民国的身份证呢，用中华民国的新台币呢，啊，虽然是中华民国籍呢，咱哪咧认为咧吼？啊，毋是，实际上毋是咧吼。啊，所以这个问题一直到呢，2006年，林志升先生顶吼，有200几个人去告这个美国政府。你这台湾人要告美国政府，这是世界上用的一个政府呢，你给告吼。你若讲无相当的把握，你敢敢去告哈？你告美国的这个法院，嘛爱请美国律师呢吼。美国律师提美金呢，伊毋是免费的呢吼。所以美金一块对哦，即马30几块啊啦。所以嘛，有相当你讲无相当的把握，你敢去告吗？所以就是去告，要安怎告呢？告就是讲我根据旧金山合约，美国呢，伫合约内底是主要对台湾来讲啦，吼，台湾岛来讲啦，吼，伊是主要占领全国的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， 就是我占领台湾，我是主要的占领国。既然是占领国的时阵，对台湾都有迄个管辖权，有管辖权，吼。既然是对台湾有管辖权的时阵，你对伫台湾土地顶权的本土台湾人，你爱有义务啊！你有管辖权，你就爱有义务。这个义务是啥物呢？就是根据美国的宪法，伫台湾顶权的本土台湾人，爱受到美国宪法的保护。这个保护上基本的，就是讲。咱有这个基本的这个权利，就是讲咱有迁徙的这个自由，咱有自由旅行的这个权利。所以你美国呢，你要发给本土台湾人的旅行证件，无我无国籍，我要哪旅行？所以就经过安尼去过咧，经过3年哦，过3年哦。一直到2009年，这个高等法院的判决文呢，就落来。判决文伊安那写呢？这判决文真精彩哈！这个整个判决的过程哈，大家若有机会去了解哈，就是知影台湾的这个国际地位到底是安那哈。判决文伊是咧讲这个法官哈，伊是讲，恁台湾这论述啦，伊无法度甲你挑战，表示你这论述是正确的哈。60几年来，台湾人呢一直生活伫政治联合内底，大家真痛苦，因为你无国籍啊，台湾呢60几年来无一个一。地承认的政府，到底中华民国政府是啥物物件？无人个承认，60几年来，台湾的国际地位呢，无确定，即主要即三点，甲你讲啊真清楚啊。但是呢，伊即个法院伊安尼讲，伊讲呢，啥物人对台湾会使行使主权？这是政治问题，不是司法问题，所以伊将这个告诉呢，怎啊个咧停止搁置哈？就是讲，你拿政治问题去解决，什么人对台湾会使行使主权，伊都有法度啊，甲你判这个物件呢哈。所以这个案件得到结论，都多少讲，台湾人无国籍，咱就是伫这个。美国的管辖内底，所以这个签署吼，即马真重要，
破坏是咱的翻译啦，哈、哦。英文写上，像你这判决是 deny 的 ，deny 的意思就是讲我无甲你赞成，我甲你反对 ，deny 的意思啊、哦。啊，咱中文写破坏啦。对，诶，判决文是安尼写。对，对，伊讲无，伊讲政治问题，就是讲虾米人对台湾会使行使主权，这个问题是政治问题。虾米人会当行使主权？伊法院无法度甲你判讲，诶，啊，你美国你来行使主权啊，伊无法度安尼判啊，嘿，啊，所以，有。啊，就是你告的时候，就是安尼讲啊，讲你旧金山合约都写遮清楚啊，哦，你是主要占领全国，哦，啊，都足清楚啊，啊，就法院讲啊，你这是政治啊，政治认定，吼、哦，唔是司法甲你认定这个物件，哈、哦。对，啊，但是法官伊唔是安尼讲啊，嘿，啊，所以即马就是讲这个签署，吼、哦。真要紧哈，大家要开始去动员哈，亲戚五十啊，小催一下哈。那我都过25,000个，伊都爱处理这物件呢。啊，万一无，就是这个一个总统无法度处理啊。万一那无的时阵，表示台湾人呢，这个时间也未到，咱的努力也未到，咱民政府的努力。啊，未到诶，爱阁继续拍拼哦。爱将这个提案来回答，你到底要安怎处理？回答就是讲，咱爱将美国爱将台湾的主权交还予日本天皇，这个问题无主权，主权。对。啊，日本天皇的啊，但是管理权呢，还是管辖权伫美国手内，嘿，这唔是，就是将伊个提案，伊我有管理的权，啊，你即马就是讲台湾的主权爱行你日本天皇，啊，你日本天皇接受这主权，落来来管理台湾，变作安尼，就是琉球的模式啦。琉球伫太平洋战争了呢，美国占领。哦，啊，占领一段时间了呢，美国将琉球呢交还转去予日本。哦，讲一个意思，哈、关系就是讲，你若要将台湾的主权交还予日本的时阵，美国对台湾伊就放弃这个管辖权啊。既然放弃管辖权，就无所谓这个民政府的问题，吼、哦，变作这个问题是日本天皇的问题。日本天皇若接受台湾的主权呢，台湾变成做。日本的一个领土，啊，这个领土是台湾变成了要自治呢，还是属大日本帝国内底的一部分，这个另外一个问题，吼、哦，都无迄个民政府的问题啊。啊，民政府是因为有军事占领，啊，所以爱有民政府，哦，即卖是定时是安尼。哎，对对对，无唔对，哎哎，啊，即马台湾问题咧复杂，就是因为主权伫日本天皇，管辖权伫美国总统诶身上，啊，所以变作无人要管啦。哎，啊，即马流亡政府吼，即个物件，啊，到底中华民国是啥物话歌？哦，啊，咱知影吼，中华民国伫一
1912年成立的哈，伊拍赢这个满清哈，啊成立这个中华民国。伫1912年，所以1912年呢，伊叫做中华民国一年哈。啊，所以公元甲中华民国差11年，哈。啊，所以咱呢读过来呢。啊，开始啦吼，咱过去拢用民国几年吼，民国甲放互袂记吼，咱即摆拢用公元。啊，民国几年甲加一十音呢，就是公元几年吼，所以咱读过来清楚，就加这十音就对。啊，莫讲民国吼，民国这个物件伫1912年成立，伊拍下满清啊吼，啊，所以就建立个中华民国啊。但是无偌久，伫30年代、40年代，中国共产党爬起来，反国民党啊，开始内战拍落啊，吼！啊，迄当时呢，中华民国的中央政府伫南京啊，啊，共产党这个军队呢，变作叛乱的军队，吼、哦，要推翻中华民国的吼、哦，啊，拍啊，结果呢，伫1949年。都到太平洋战争结束了吼，1949年，哇，共产党拍赢咧，国民党输咧，啊，输个走路啊，啊，所以1949年呢，共产党伫北京吼，啊，成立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哇，伊无赢咧，啊，中华民国呢，变作叛乱的政府吼，历史变作翻过来吼。在这之前呢，中华民国是中央政府哈，啊，共产党是叛乱团体啊，哦，啊，1949年了，共产党已建国啊，中央政府在北京，啊，这个中华民国爱走路，伊变成叛乱的政府啊，啊，要走去对，拄拄呢，但中国走来台湾，在1949年。1949年的台湾是日本的领土，所以单一个国家走来另外一个国家，也叫做流亡，吼、哦、啊！所以中华民国呢，伫1949年开始流亡来台湾，这是流亡政府，吼、哦、啊！但是伊无承认伊是流亡政府啊，伊是讲我占领台湾，吼、哦，我共和台湾，啊，共和拢因讲的吼。哦这个观念都不对哈，咱袂使讲共和。啊，占领台湾了呢，哇，就一直直直统治落来哈。啊，因为国际冷战的关系，伊有法度生存哈。啊，但是一直到当时呢，这个中华民国一直到这个1979年，美国和中国建交啊。含中华民国断交啊，都无啊，所以中华民国呢，伫1949年死亡啊，啊1979年佫死亡一届，啊1949年伊无完全死亡啦，啊佫咧喘气吼，因为伊有一个领土，啊伊个金门马祖中国的领土啊，啊所以伊还佫活咧喘气吼。啊，到1979年，会使讲伊正式伫国际上是死亡，吼、哦。啊，但是呢，到2010年，中华民国甲中国签《ECFA》，吼，咱拢知影签《ECFA》。签《ECFA》什么意思呢？伊本来是一个流亡政府。吼、哦，啊，中国是中央政府，吼、哦，啊，伊是一个走路的政府，啊，伊和中国的中央政府签和平条约，意思就是讲，啊，我无要阁流亡啊，吼、哦，我会当回去啊，我无要和你敌对啊，吼、哦，我无敌对的关系啊，啊，所以变成做这个和解啊，所以和解了呢。伊就毋免流亡啊，吼、哦！伊随时会当转去啊，啊！所以即摆中华民国伊嘛毋是流亡政府呢，伊变作一个叛乱的
难民团体，哦，正确就是安尼，伊还阁叛乱，啊，即叛乱伊即下无爱叛啦，伊变作一个难民团体，吼、哦。在1949年到咱来台湾的这个团体，即马伫台湾安尼，吼、哦，所以伊是一个难民团体，吼、哦。啊，统治台湾的事实是因为台湾人经过中华民国的洗脑，佮承认伊是一个合法的团体，啊，所以每四当选一个总统，台湾人拢去光叫，哇，出钱出力，乌蝇啊，规大堆吼，啊，结果即摆看起来笑的堆啊。伊毋是一个国家，啊，哪有选什么总统吼？伊、哦、毋是咧选总统，啊，咱拢叫骗啊，讲真正咧选总统啊，哦，啊，出钱出来去供求啊，嘿。即毛看奥巴马安怎处理啊？啊、哦。哎，军政府就变无去啊！我就是，无琉球已经无军政府啊，琉球军政府已经结束啊，啊，甲将琉球高雄转去。和日本天皇，哎对，迄军事用地甲军政府无共，哎无共，对对。伊毋是变占领，伊就有一个所在，哎对对对对，哎，这是无共，哈、哦。啊，所以讲啊，即嘛吼，就是讲，即个1979年有一个台湾关系法，哈、哦。叫做《台湾 Relations Act》哈，啊，这个台湾关系法就是美国政府的国内法，是美国国会通过的一个法律。啊，这个法律呢，啊，对台湾诶有一个关系哈。啊，即马就是讲，诶，啊，台湾那是一个国家，啊，是哪美国有一个国内法和台湾发生关系。所以这就是证明台湾不是国家、哦啊、所以有一个台湾关系法、啊、台湾关系法里面呢、啊、说得很清楚就是说1979年正月初一开始呢这个中华民国叫做台湾统治当局 The Governing Authority on Taiwan、哦、就是台湾统治当局，伊毋是中华民国，就无必甲称呼做中华民国啊，吼！啊，所以真清楚啊，台湾的这个地位呢，就是变作一个统治当局，啥物人有管理统治台湾，而且管理台湾，迄就是统治当局，吼、哦！比如讲，即马民进党起来，哦，伊选赢起来，伊嘛是台湾的统治当局，吼、哦！啊，所以咱咧选的呢，唔是啥物总统啦，哈、哦，咱是咧选局长啦，哈、哦，统治局、当局的局长，哈、哦。所以简单的观念就是安尼。对，无问题。啊，这个统治当局。咱那个认为，伊这个统治当局是毋是合法的？是违法的。咱那无个支持，无个合作，啊，伊要统治啥物？伊就袂当统治啊。啊，所以即摆就看恁台湾人啊，啊，你台湾人都他家叫西啊，你都承认伊是合法的呀、啊？吼、哦，啊，伊叫你。选举你就选举，叫你纳税你就纳税啊！哦，
对啊，所以之间呢，咱承认讲，伊唔是合法的一个政府，伊是违法的一个政府，哈、啊。诶、欸，对，咱认知。一个地区啊，无可能有两个头哈，无、哦、可能两个政府，啊，你是要安怎治理哈、哦？啊，所以你若美国决定民政府授权予你的时，伊来处理这个难民政府啊，就变作安尼啊哈。啊，所以一个国家呢，敢若会使有一个中央政府，哦。无可能有两个中央政府，所以中国呢，伊中央政府伫北京诶，即个中央政府代表一个中国，啊，中华民国伫台北即个咧，伊毋是中央政府啊，拄仔你讲诶，伊是叛乱诶政府，啊，即马无要叛乱啦，伊变作一个难民团体啊，或者变作安尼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即、這个。国家甲政府呢，这个观念咱嘛爱清楚，就是讲国家这个物件呢未改变，啊，政府会改变吼、哦。比如讲中国的这个元朝和明朝打倒吼，啊，所以元朝变作明朝，吼、哦，啊，元朝就无去啊嘞吼，啊，清朝打倒明朝，明朝嘛无去啊，吼、哦。啊，变作一个清朝，但是不管是元朝、明朝、清朝，因拢是中国，吼、哦，这个国家无变，但是政府呢有变，元朝、明朝、清朝，这政府咧变，吼、哦，啊，清朝和中华民国引导，政府变作中华民国政府，但是个国家嘛叫中国，吼、哦，啊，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打倒。伊政府变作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，但是伊国家嘛叫做中华民国。这国家未变，但政府会改变。哦，啊，所以民进党咧讲，中华民国等于台湾，台湾等于中华民国。哇，这是大错，唔念大错哦，错甲离谱。因为你若讲中华民国，就是。台湾的时阵哦，哇，什么人上欢喜？就是阿六啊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上欢喜，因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打倒中华民国，伊会使接受中华民国的一切的财产，吼、哦、啊！所以你若讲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啊，真好啊，台湾先刷接收过来，吼、哦。啊、所以不可以这样说、哦、因为中国也好、哦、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台湾呢都没有主权，所以他和台湾不能画上等号、哦、他就没有主权了，你是要怎么画等号呢、啊、对他现在怎么说，中国一直说、啊、你是我心情不可分割的领土啦、哦啊、台湾祖国就是中国的领土啦、哦啊、这都是他在说的、啊啊、你变作黑也没了，没看的、啊哦、这变作这样、哦啊、我想、哦、我们来休五分钟、哦啊、你再来开始、哦、我们这个11:20再来开始、哦